中医药电台，网址 www ahontp.tw。四进八工新病理，七情六淫插病情，单个完善中国法，医德良心天地知，阿红健康万堂。这个节目是由中国医药大学中医师李明杰中医师制作。每礼拜一到拜五，我李老师阿红成困现场主持服务，介绍中医医理、病理、药理，包括中药、草药、病例医案，以及着名床、药方免费提供。对中医药有兴趣，或者是讲身体为平安，腹肚定定咧做药厨，心情袂轻松。袂顺遂的朋友，来，大家互相知识的这个相交换。人讲见一时，中一智，先生显示自然福。无小气言，互相勉励，互相探讨，在临床上有这个参考。敬请注意先进动刀，多加批评指教，感谢努力。各位亲爱的阿红，健康万谈，咱这做朋友、观众，大家红光快乐，大家好。如果加咱这个拜一吼，阿红健康万谈，那么这个时间，来，咱这个节目是伫阿红中央电台，每天拜到拜五下晡时4点开始到6点。由我李老师阿红。成困，甲咱做朋友观众做伙来探讨传统伊的这个中医药，甲注重咱这个个人身体健康一寡这个问题，包括医药常识等等吼。那咱今日每工一味药9到换一招，咱来讲这味中药。天仙茶，那么这味天仙茶吼，在咱台湾是禁止买卖使用。因为安怎讲呢？因为这味中药在咱台湾天仙茶禁止，因为安怎内面有马兜铃酸啊。那么过去曾经有一位中医师，就是食咱这个算讲迄个重大下肝汤啦吼。这位中医师可能伊是这个流露腰子一寡这个问题啦，所以家己做中医师吼，也食这个我看伊的报纸吼，伊安尼咧食吼。差不多4、5年，4、5年，我是感觉讲伊即个处方，阁是一位中医师。内面当然
有即个马兜铃酸伊的即个木通啦吼。那么木通的时阵呢，咱即马拢用过传木通，过去有一味公木通吼，内面有即个马兜铃酸吼，所以马兜铃酸发觉讲对腰子，那么食多食久，会引起腰子伊的即个衰竭病变。咱即位中医师，伊家己本身是中医师啦吼，所以毋免讲即味即个有马兜铃酸伊的即个木通来讲啦吼，那么应该伊即个处方哪会食4-5年？这在阿峰来讲吼，真不可思议的。安怎？因为咱中医在临床是注重辨证论治啊。难道你即个医生即个镜头拢安尼吗？无可能，安怎讲？你家本身有咧治疗啊。那么有咧治疗，当然治疗药啊，伫咧咱身体各部机能脏腑伫咧运作，当然会发生。譬如讲一寡所在有较好势啦，甚至一寡好势一寡即个脏腑症状，阁停留在迄个所在，甚至较严重。若是安尼，你中医师家己伫咧共看病，是咧看啥？对毋对啦？难道你咧共看病，拢摕便药互食吗？拢摕固有的即个处方，甲参你咧食迄个龙胆泻肝汤共款安尼吗？拢无内面的即个处方药味拢无改变吗？我感觉真奇怪。所以若是安尼死地共看病，我甲你讲，你无资格做一个中医师咧。若到安尼凊凊彩彩患者嘛，顶好去买便药来食，对毋对？像咱国有的即个处方中药的即个处方介侪啊，对毋对？你治疗腰子病，毋是干那讲即个龙胆泻肝汤会当治的啊，对毋对啦？你爱哪爱阁看你的即个症，各人的即个身体无共款，含咧虚实以及着炎症等等啊，为你体内有几啊种的病啊，比如讲糖尿病阁高血压啊。若甲安尼，你腰子本身有问题，对毋对啦？若甲安尼，你毋着拢食迄个龙胆泻肝汤，对毋对啦？所以即个中医师确确实实，你是好做法官吼，我会使讲，你即个医生报请即个卫生署的吼。即个上界轻嘛，爱叫伊搁早的时阵尔，即个安怎讲？爱搁甲培训，对毋对啦？爱搁培训1年，临床爱搁培训1年，对毋对？你才会使搁出开的，是毋是安尼？后来咱来介绍即味天仙锭啦吼，你听罔听啦？在大陆是会使用的，在咱台湾袂使用的吼。那么天仙锭另外一个名叫做多林锭，甲什么马兜铃锭，因为咱讲伊咧有马兜铃酸足济伫内底，吼。过来一个名叫做芳锭、香藤，那么是马兜铃科植物马兜铃伊的即个茎甲叶，所以即味咱台湾禁。那么每年伫个秋天来采刮采收，除了去即个杂质，拍互伊打，就挺好做药用的啊。那么伊即个天仙锭，伊的即个性是属度温、味苦、入肝、脾、腰子3个经。那么含有马兜铃酸，阿峰拄有讲啊，加的时阵木兰花咸，以及着比国硫醇等等这个成分。那么伊有行气、化湿、活肺、止痛、利水、消肿、解毒，伊的这个功效。那么阿峰拄则讲解毒、利水，所以这味天仙锭在大陆来讲用真多，用真多，可是咱台湾禁止吼。
那么伊会当治疗胃痛、疝气痛，甲妊娠水肿，就是恶阻，恶阻就是妊娠水肿，以及到产后肺气所引起的腹肚痛。那么蛇虫、甲伤等等这个症状，在《本草再新》伊内面有记载。记载这个天仙藤伊会当凉肺活肺、气风利湿，伊行经络的兼治腰骹颈痛。那么伫个《本草正义》伊内面嘛有记载，记载的时阵安尼天仙藤伊会当宣通这个经髓，这个髓爱读做髓，毋是髓髓就是迄个喙意思。但是伊即个是髓，即个髓就是对倒的对啦，会当软空，即对倒有无？即个对，所以伊会当宣通经髓，经髓。那么到底达即个物质，意思就讲伊即味即个天仙藤伊会当行气活肺，所以伊气若是袂讲解会顺、解会通，那么伊即味天仙藤有即种的即个功能，所以会当疏肝行气、止心胃痛。那么现代药理提出研究有证明讲，伊所含伊的即个马兜铃酸有祛痰伊的即个作用。所以讲到祛痰咱中药有一帖号做即个当向我要讲伊即帖内面都是马兜铃即味即个药啊，但是清喜。但是清喜丸还是清喜饮啦内面都有写因为安怎讲？因为伊即味伫治疗痰嗽介好用所以我即马资料我做看卖迄个汤头即马禁用，即马咱台湾药厂嘛无咧做即味汤头伊内面就是有马兜铃酸，伊主要就是会当治疗感冒、嗽、有痰，这效果拢真好。那么即马已经无咧做因为为着即个马兜铃酸伊即味就是马兜铃啦。有足侪咱即个中草药内面含有即个马兜铃酸，譬如讲咱即马咧讲的，伊天仙藤。是马兜铃科的你甲想讲马兜铃科的有一寡介侪味，伊的即个中药甲草药，中药甲草药。所以我定定咧讲，人大陆毋是讲缀国际咧行啦，该当因认为讲会使用的，就用啊，是毋是安尼？何况讲因大陆骗咱台湾，伊的即个中药青草实在是超过算万味的就对啦，算万以上啊！咱台湾都靠进口才几百味了呢，毋是拢你中药店啊，你去看卖啊，讲头家恁拢总的即个中药有几味啊？伊算讲就差不多常用的差200外味啦，总共嘛才差不多400味左右了呢。你甲想对毋对啦？人因的孙安尼都算万的就对啦。所以咱拄仔伫咧讲的，伊内面含有即个马兜铃酸，甲即个木兰花碱等等遮伊的即个成分。所以咱拄仔伫咧讲的，伊会当治疗即个妊娠恶阻，就是妊娠水肿甲会疝气痛，以及产后一寡即个腰啦、骹腿痛啦遮，甚至咱拄仔伫咧讲的即个本草正义。伊嘛有记载啊，对毋对啦？伊会当疏肝行气啦、止心
胃痛嘛。那么现代佫有经过提出伊的即个成分，那么在临床上，化验来伫使用证明，所以咱拄仔伫讲马兜铃酸伊有去痰的即个作用，那么对金黄色的即个葡萄球菌，甲定定看到即个皮肤真菌，伊有一定伊的即个抑制作用，所以天仙藤伊有这即个作用。那么天仙藤若是内服啦，内服，那么治疗产后腹肚痛袂止，伊叫做一切肺气腹肚痛，就是肺郁也好啦，气滞也好啦，那么有诶就假算讲积条诶也好啦，那么引起所腹肚诶痛，产后所引起诶即个腹肚痛，拢会好，来食拢会好，那么即个天仙藤150公克，炒好安尼要炒焦，来甲凝敷，凝抹，每只差不多大概差不多6公克啦，因为迄是算水药啊，迄落是落去转啦。咱这边讲饮片，水药啊，饮片，所以伊个拍互伊焦，150公克，落去炒，炒不多要炒它即种的情形，落去凝敷，放个管算讲喙口甲防护好，密封就对了，遐时阵要食，拄则咱伫咧讲的，若是产后腹肚痛袂止的这，你甲食差不多6公克左右，用过咱即个姜加汁，或者是讲用过温伊的即个黄酒落去调服。若是伫疝气伫咧痛，天仙藤30公克，较好诶，即个酒，无米酒头毋好，较好诶，迄个啥物啊，绍兴诶啦，咱即马台湾毋知有绍兴诶无？黄酒啦，这拢会使，也干姜，即个6公克，也五子鱼，即个原乌素爱用醋落去炒，这较麻烦这你若讲家己要 DIY 若毋知影是啥物你拢会当透过咱台北电话0229777138，那么找阿红看情形是安怎，我大家才互相探讨，也看到底原乌素要安怎用你才有法度通好来使用安尼，毋免客气包括诶像乳香、木药即个天仙藤那么各30公克各30公克，即个香菇15公克，这爱炒炒香菇，包括诶像陈皮、甘草、乌药各1.5公克，拢总落去凝抹，拢总落去凝抹。当然啦，即个凝抹诶时阵尔，若是即个拄则咱伫咧讲诶两双骹水肿，那么就是妊娠水肿嘛也是讲一般水肿拢会当安尼来使用那么若治痰在大陆来讲，伊会当用中药中医那么伊中医病伊内面拢有针，有注射针嘛，注射针会当来治即个手背手背即手骨头诶只会当治手骨头诶只。若痰所引起会痛，那么拄则咱伫咧讲诶，即个气啦、肺啦、积条诶啦，拢会当来
引起的即个手骨头啦、骨轮的遮啦吼，即拢会当用个注射来消炎止痛。那么天仙庭伊叫做姜蛙、白竹、白芷各9公克，片姜黄18公克，食的即个半夏15公克，落去加差不多安尼粗啊，粗就对，然后加姜5片，落去转来食。那么若是外用的天仙庭，治疗咱即个零散炎，零散炎，若讲到即个零散有问题啦，即个妇女零的问题，大家拢惊甲皮皮喘，哎哟，我毋知治着灵癌袂安尼。当然啦，你爱去了解啦，你若会痛初发觉讲会痛迄是好代志，应该拢是零散发炎，大多数90%外拢是零散发炎较济啦。你若讲都冷的时阵尔，即个零头定的时阵煮即个安尼，敢若冷安尼，冷接出来啦，是讲即个零头有小可安尼，即个烂安尼啦，敢若生粒安尼，有水啦，袂疼啦，这你爱注意，这话颠倒歹。这若年久月深，你想无要紧啦，有当时有，有当时无，那安尼直直动到尾有可能你灵癌就成型啊。那会疼，早发觉讲会疼，普通拢无要紧，拢是零散发炎比较较侪啦，所以咱拄则伫咧讲的外用零散发炎，用个青的即个天仙庭适量，的时阵尔，甲暖互软，外糊，每工换药一遍，也若是治疗毒蛇加伤的这，咱拄好讲的，伊会当即个解毒嘛，那么痔疮整痛的这，嘛会当用个天仙庭，即个青的适量，来堆的固即个环部，你若讲毒蛇毋是外毒的即种蛇来讲，你若有天仙庭青的，赶紧的口内，也先小可水小可洗一下，晾一下，互伊即个天仙庭甲即个叶啊有垃圾的啥，拢甲洗就对，然后用个打的即个物件清气，布也好，落去冲去打，冲去打了后，再落去兑，落去兑互伊烂，即个固即个蛇夹着迄个所在。那么蛇夹着迄个所在，上好是安怎？头一个处理就是会当有迄个蛇夹的即个空，赶紧的血尽量甲积血，积血要出来，迄毒素要甲积互伊出来。若甲安尼入去咱体内的即个毒，就比较会较少。所以你头一个就是要安怎？就是赶紧的落去甲积空迄个，因为安尼你爱赶紧，你无赶紧咱的即个皮肤伊会阁愈合，愈合你积就积无血通好走出来。所以第一个时间，互加着人就赶紧来积血啊，因为安怎讲呢？因为普通伊这蛇若有毒伊即个喙口皮肤的这喙口较无容易来愈合，所以咱利用迄个机会的时阵赶紧的时阵手来甲积，血尽量甲积出来，积了后才我拄仔伫咧讲的，才来固药处理。那安尼生会当得到事半功倍，事半功倍，那么要注意就是讲本片身体虚弱的爱斟酌注意来使用啦，因为即个药内面有含有即个马兜铃酸，使用了后会引起即个药剂损害等这不良的即个反应，
所以的时阵呢，必须伫医生指导下慎用就对啦。所以我拄仔咧讲，中医师佮用迄个马兜铃酸，伊毋知咱安怎用诶，对毋对啦？我是想危险诶，那么在使用的这个期间，爱定期检查药剂的这个功能。你甲想，阿红，那么伫甲大家讨论研究，用这个有马兜铃酸呢，伊的这个中药也好，草药也好，你甲看，是毋是爱提供正确的这个资讯，互大家来了解啊？对毋对啦？那么如果发现讲药剂功能有无共款，或者是讲有差别，爱随时药爱停落来，你甲想看觅啊？对毋对啦？因为囡仔甲老人拢爱注意，用即个天仙茶拢爱注意。所以我一开始阿峰就知影讲，即味药有毒啦，袂使伤过轻易来用啊。所以有诶毋知影，你无看有诶电台咧播草药迄落啊，结果咧有诶时阵安尼，即个药伊诶即个叶啦、根有类似诶，所以有时间像讲在节目中无限品啦你若来有限品来讲解讲真诶甲假，大家就了解。但是无限品，你点仔讲几步，大家拢毋知啦。所以我我就无讲即个中药草药真甲假，互大家来参考啦这是今日咱即个每工一味药，9到换一招，咱就讲到这。那么阿峰阁补充一下，拄仔我甲你讲的时阵呢，即个囡仔甲老人爱小心来使用。意思我有新的即个葫芦，伊叫做红牙甲性功能不全，这拢爱禁用，袂使用的。阿峰补充一下，到这结束。期待下一回讲即个网络，讲即个时间，继续收看阿峰健康漫谈。再见，拜拜。